嘛，就是要看到牙。start。马铁队有你出现。
这个 map 是什么？停掉。吓到啊！我都吓到了。我知道，差一点时间。Making U-turn on Geelong Genting Sempa, Genting Highlands. 还要多一些。不懂是哪里啊？也是半次。我谁出来 Turn left. 看我忘记看，说他叫我右灯。环境。Turn right on Geelong for My 2. 他是不是死机啊？当机啊，吓到手。他死机啊！哦，还有 video 还有在录着。video 还有在录着。关得好。啊，要关吗？可以关 In 了。100 meters. 是这里有吗？对，就是这里。我们就要去关了龙波。这是关龙波就回去。去 TRX。你刚才这个 map 锁掉，我们才需要的。对啊，对呀，因为不容易。我看到好像什么 GPO 那边它的 GPS 卡住了。对，比较慢一点。我都不知道去哪里，我慢点啊！我家里面开没有人开。听到你讲吗？不在讲，我学的其实不要跳。我现在就是我手出水啊，出汗。走那个。这边啊？哎，不是跟龙。跟丁海人，跟丁海人。不用，不用紧，再转多一圈。再转。啊，再转。就转到海上好吧？我是不是给哪里转的吗？你看我意思。我看。应该是刚才直走的那边。Turn right. 你要靠左。过了国东过后下一个。国东这样。靠左。下一个。可以靠。 Turn right. Then at the roundabout, take the second exit on Geelong Genting Sempa, Genting Highlands. 跟这个黑色浪潮。Genting Highlands。上跟这个浪潮。 At the roundabout, take the second exit on Geelong Genting Sempa, Genting Highlands. 然后就直走。还有这个是 In 1.6 kilometers. 有了吗？ Stay to the left to GHPO in Awana Sky Central. 是那个机器的问题。没有路口了，就直接走。没有线了啊。为什么这个？在哪手机看到？还有几点？下一个路口。没有，直走完1km 多。1km 方面不太有路口。还没有路口。路口的注意。
选左右，的时候都选左。400米的。In 300 meters, stay to the left. 对吧？看左边那个里面凹了，等下下一个路口转左，还没有到，差不多到100米，100多米的。 200米的。应该会有很大的。 Stay to the left to GHPO and Okay, Holy Sky Central. 这里转左。In 200 meters, make a U-turn on GHPO and Awana Sky Central. 然后等下是一个油灯，就是应该是油灯是晚上闪。右边。 Make a U-turn on GHPO and Awana Sky Central. 就这里就到了，就是这里。 In 100 meters, stay to the left to GHPO and Awana Sky Central. 靠左。 Stay to the left to GHPO and Awana Sky Central. 靠左。 In 300 meters, stay to the left. 对，就到了。可以找进parking。就坐巴士来用。这个是坐缆车的地方啊。啊，真是。大保卫啊。Awana Skyway。可以去坐缆车。我没坐过缆车。你有坐过缆车？坐。我很多次我都没有坐过缆车，以前很多次没坐过缆车，我不敢才坐。 10多块。我不敢坐缆车。就会摇很多。摇很够力啊！如果有很大风的话，没坐过。它会停住，然后给你在上面摇。有。然后它吹。后面有车。不要跟他，给他上去点。那他车会失火的。可以去别层。就留在这一层去呗。西坝那边快转转，不要跟他，对不对？很多人过，很多人来这边，别伤心。他车一失火，他是那个手压，他别人不知道这失火了。可是他都上得到山，他上不到这个。他要慢快，他脚放不好啊，那个油门跟那个。 我感觉有跑车来自己跑是。笑了，谁会怕手？儿子怕手。你没有驾过车，你可能会怕。他摩托不会怕上，还没有练摩托啊，只是练车。哪里是入口？不懂哎。啊，不准哦。这边应该是上车上的地方应该在这里。这里。哇，这中间的大车旁边，塞在中间。 所以我会买东西。有点太长了，是吧？太浅了。不会。我看这个是不是这样短了？那这个这样，我门差这样多。会很冷吗？冷啊，会冷呢。应该是不会吧？室内。哦，不是。好像不是像 JPO 这样的咩？不能，我没来过，不要问我啊，不知道哦。应该这担心哪一件衣哦 ？Prima Outlet 都是一样的嘛。开放式，你要拿？你要吗？冷就去哎呀，叫我穿袜子就好了。夸张啊，你们！不要穿袜子就好，不要冷，穿鞋。